我说那为什么你不买一个电动的轮椅？借助电动轮椅出行的话会很方便，这样也不需要就是一天到晚都在家里面了。我跟他说我在台湾看到很多的残疾人士都是借助电动轮椅出行的。Hello， 大家好，我是关关。那关关来台湾快20年了，就发现了说台湾对残障人士真的是非常友善，残障人士出行是蛮方便的。我在百货上班呢，就会看到蛮多就是残障人开着那种电动的轮椅进出，其实是蛮方便的，并没有因为他们的身体残疾而造成他们出行的不便。那关关在北京有个阿姨，她当初是上山下乡的青年，那可能就是那个时候有受过伤，造成她老了之后虎骨头怪死，也有做开刀这个手术。那做完手术之后并没有很好，变成说她现在出行很不方便，必须要借助轮椅，那以至于说他就变成很少有出门。我有问过他个问题，我说那为什么你不买一个电动的轮椅？借助电动轮椅出行的话会很方便，这样也不需要就是一天到晚都在家里面了。我跟他说我在台湾看到很多的残疾人士都是借助电动轮椅出行的，并没有因为他们身体有残疾而造成他们出行的不便。为什么你不也去买一辆呢？如果真的没有钱的话，我也可以帮忙出一部分的资金帮你买一台，这都是没有问题的。那我的阿姨是这样回答我的，她说在北京他出行真的很不方便，因为北京有某些道路是非常的不平整的，那他住的地方外面可能就是也没有办法说能够有很好的马路，有些地方的马路是不平的，而且呢他跟我说有一次他想要出门，那他的腿是不方便的，他连叫计程车都很困难，计程车看他有推轮椅出来，都跟他说这个轮椅不太方便上哦，以至于上次我的表妹回来，她是移民国外的，回来想要请她出去吃饭，她连叫计程车都没有办法。后来是有通过别的渠道，可能就是有叫到一辆面包车，这样他才可以把他的轮椅搬上那个面包车，他才能够出行。这一点我真的是没有办法理解，我认为说北京已经是中国的首都了，是一个应该算是全中国建设最好的地方，他生活在北京应该是非常便利的，为什么他出行都受到了那么多的限制？他跟我说他住家附近的地有的很坑坑洼洼，那如果说他借助轮椅出行的话会非常的不方便，因为地不平，可能反而会造成他有摔跤的这个问题，轮椅没有办法在上面很好的行走。那我就觉得奇怪了，可是我在台湾的认知中，我经常在路上看到很多人就是身体不便的人都是借助电动轮椅出行的，并没有任何的不便，而且还经常会看到说很多残疾人士开着电动轮椅在路上，而且还会有组队，他们会一起约着出门去旅行，或者是做一些其他的活动，都是蛮方便的。为什么在北京就不行呢？这个问题真的也困扰了我很久了。
且呢，我觉得台湾人对残疾人士真的是非常的友善。像我在工作的地方呢，经常会遇到蛮多残疾人士的。像我在台湾生活了快20年，我就发现台湾对残障人士真的是非常的友善。我上班的地方在台北火车站附近，那我上下捷运的时候，有时候都会遇到很多视障人士。那在他们上车的时候，就会有专门的人为他们指引，在他们需要下车的那一站，也会有专人在那个地方等待他们，帮他们指引路，带他们去到他们想要去的地方。那这些都是我以前生活在大陆没有看到的。而且不仅仅有专门为他们设立了残障厕所，而且在他们需要坐公车的时候，都会有人为他们服务。我觉得这一点台湾做的真的是非常的好。而且台湾好像也有很多私人团体、友善人士为残疾人提供很多的方便。那好像就是有一个叫做喜憨儿的基金会吧，我经常有看到说在马路上或者是一些车站附近会有就是残障人士自己制作的一些食品，他们自力更生，然后就拿着他们制作的产品在那个地方叫卖。而且台湾的善心人士也是非常多，那就会经常看到说友善的人们献出他们的爱心，为那些残疾人士买他们制作出来的产品，帮他们度过难关。我觉得这一点中国大陆那边我也是很没有看到过的。我也会跟我的阿姨谈到这个，那她就说没办法啦，反正现在就只能够是这样，就尽量不出门吧，因为也不想去麻烦别人。我就跟她说，我觉得在台湾真的是不存在这种出行不便的事情，大家都非常的友善。如果你作为一个残疾人的话，大家都会给你提供帮助。我真的蛮希望说我的阿姨可以来台湾生活，虽然这对她来说是蛮难的，但是我还希望有一天她真的能够来台湾，看一看台湾，看一看台湾对残疾人士的友爱。这也是我在台湾生活觉得非常温馨的一点。我经常被台湾人所感动，虽然说这些对于他们来说只是举手之劳，但是看得在我眼里面，作为一个移民来台湾的陆配，这一点让我深深的感动到就是觉得台湾人他们的爱心是刻在骨子里面的。这一点也是我以前在大陆生活所没有感受到的。那这一集就到这里了。我这一集是有点随便在拍的，只是有感而发。那喜欢关关的朋友，那记得帮我关注并分享，然后开启小铃铛订阅我哦，谢谢。